坏消息，新冠又活跃了。好消息，此次新冠流行不会持续太久。根据中国疾控中心报道显示，全国多地出现新冠流行趋势。4月以来，全国新冠阳性率持续上升。目前南方省份的阳性检测率比北方高，不过大家不用太担心，有些省份出现阳性，但疫情增幅趋缓。专家表示道，此次新冠流行不会持续太久，在出入人群较多时，建议大家多戴口罩、勤洗手。免疫力低下或敏感人群出现不适症状，及时到医院就医。有不少网友已经陆陆续续出现症状，所以大家出门还是要多注意、多防护，保护好自己。最近大家还是把口罩戴上吧，又有点严重了，特别是香港，重症的还是挺多的，而且还死了20多个，还是挺严重的。我最近都没有去。我前段时间也有点嗓子疼，还有点低烧，大概率的话是中招了。像我这种脆皮体质，真的是没有哪一次是躲得过的。还好症状都不是很严重的那种，都是比较轻的。我就觉得到了后期那个喉咙有痰，真的是特别难受。有些人是咳嗽的很严重，我咳嗽还好。5月我迎来了人生史上最强的毒株，昨天一度高烧到40度，虽然我当时头脑发昏，四肢酸软，胸闷气短，在我看到读出40度的那一刻，我差点从椅子上弹起来。我也是第一次从体温计上读出40度这个数字。给大家说一下我的病程和给大家的建议。我持续病了将近10天了，我在第8天才到医院去住院输液，也是从高烧开始才来住院的。一开始呢是有一个下午突然就嗓子很干痒，头很疼，然后就回家睡了一觉，想着随便糊弄吃点药应该第2天就好了。结果第2天反正也没怎么好，但也不是很严重，就嗓子一直干干的，然后鼻涕就是那个水泥分鼻就来了。过了几天呢就开始吐黄绿色的痰，期间吃了头孢，好了一点点，但持续的一直就是有那种绿色的痰，挺恶心的。转吃了阿奇霉素，什么牛黄解毒片，什么4剂抗病毒合剂都吃了，也没有用。而且从第8天白天我开始低烧，晚上就开始高烧，早上降温了一点之后去医院测都是40度，然后才去住院，查是病毒性感冒。所以给大家的建议，这个春夏交际还有秋季的时候，尤其家里有老人跟小孩，出去还是一定要做好防护，然后做好一些消毒措施。因为我们现在还属于青壮年，恢复的还会快一下，如果老人和小孩病程就会更长。第2个建议就是这个新病毒我们检测既不是甲流也不是乙流，反正不是流感，反正我个人怀疑是新冠，但是也具体不知道是什么毒株。所以市面上现在有的药我们陆陆续续吃了很多，什么39感冒灵、头孢，还有这个各种阿奇霉素，这些都没有用，就是没有，基本是没有，就起到轻微的缓解，就根本就没有说能够根治和让你有很好的这个治愈的效果，就不会像我以前吃感冒药。所以一旦你吃了2到3天没有好转的话，一定要去医院查血，先确定一下你是风寒感冒、病毒性感冒、细菌性感冒还是什么流感，然后才能对症下药。如果有咳嗽厉害的家人们一定要去把这个肺的片子也拍一下，有些可能一不注意咳嗽稍久一点，它又有可能是肺炎或者是支气管炎，这些都有可能。像我就是百度跟小红书的大学的重度爱好者，但感冒它这有些症状真的非常相似，所以一旦有严重和发烧症状，一定要去医院。一旦感冒之后，你的饮食作息一定要规律，像一些什么鸡蛋呀、韭菜、羊肉、海鲜、发物辛辣的不要再吃了，然后要早睡觉，好好休息。最后就是多喝热水，希望大家都能健健康康的。昨天晚上的香港电视台又讲了这个新冠疫情的事情啊，所以说不是制造紧张空气啊，是真实的事情啊。昨天晚上香港新闻讲了，就是说这次这个新冠的这个高峰的话，要维持至少3到4个月。哇，我一听怎么会要维持这么久啊？因为这次它是出了个新毒株，一个新毒株出来的话，我们要达到一种群体免疫的话，就是需要那么长时间。这个群体免疫呢，一个是就是说可以去打疫苗，所以说香港它现在鼓励就是年龄大的身体弱的人尽快去打疫苗啊，做了很多宣传，就是鼓励大家去打疫苗。还有呢，就是说打了一个感染了过后，为什么需要3到4个月呢？就是说这个感染了好了，然后那个感染了，这个另外的人又感染了，就是说逐步的这样，因为每感染一次过后呢，都会有半年的时间都是有这个抗体的，所以说要达到大家都有这种一种抵抗力的话，确实是需要3到4个月。
所以说这个新冠病毒的发展，虽然说这个毒株它的这个毒性是越来越弱了，但是它是在不断的在变异，所以说就会过一段时间怎么又在说有新冠病毒了，怎么过段时间又在说有新冠病毒了？有的人以为是你没事找事儿制造紧张空气其实不是这样的。这个新冠的高峰它起起落落的呢，一个是就是说我们的抵抗力，还有就是病毒它也在变，我们人体在变，这个病毒也在变，所以说真的是不能小看这个问题当然就是说身边的话，我就是据我观察我身边有的人，你说有的人说年龄大了要小心了，有的人比我年龄还大，人家又没事所以说和体质也有关系，就是他有这个抵抗力了，他的抵抗力比较强，这点是比较重要的。还有就是说感染了过后的症状也是，身体好的人呢就是容易扛得过，据我观察就是说年轻一点的就是特别容易过。我记得以前就是2003年就是那个香港那次沙士病毒那次这是20多年前的事情了。我记得我那次的话，我完全没有戴过口罩，就是有的人戴口罩，或者是有的人说又怎么样了，我没有反应，因为那个时候年轻嘛，比现在又年轻20多岁一个是年轻，还有一个和体质有非常非常大的关系。有些人感染了过后呢，就是说很快就好了，有些人就比较慢。还有呢和病毒量有关系，就是我据我的观察和病毒量有关系。就是说比如说同样一个就是新冠患者他打喷嚏的时候，你如果他如果说你接收到了他这个打喷嚏打比方这个打喷嚏的这个病毒，你如果接受的少的话，你的这个感染了过后这个症状就会轻一些。你如果接受一次过的那个病毒量大的话，那个症状会很重的。所以说这个感染了过后的轻重的话分好几种。首先一个就是说你的身体好不好年龄是不是大了，还有呢就是和你感染的病毒量有关。所以的话做防护是非常重要的。虽然说我们现在戴口罩已经就是戴口罩的这个保护力不是太强了，因为现在大家都可以不戴口罩，你也可以戴口罩可以不戴口罩。有些人他感染了过后他也不戴口罩，我经常去超市的话都会听到有人打喷嚏，他不打喷嚏还好戴个口罩，打喷嚏他把口罩去瘾了打喷嚏，这个时候你说怎么办？所以说就是我们感染了过后的严重程度的话，第一个就是和自己的体质有关，和自己的年龄有关，还有一个就是和你接受的这个病毒量有关。所以说不管别人戴不戴口罩，我们自己出门就是说自己身体不好身体弱的人，有基础病的人，我们自己一定要戴口罩，一定要做好防护。新冠又活跃了，全国多地出现新冠流行趋势。15号，陈奕迅被爆出确诊新冠肺炎。实际上，近1个月以来，全国多地出现新冠流行趋势。5月8号，中国疾控中心发布的一项监测报告显示，4月全国新型冠状病毒检测阳性率呈上升趋势，南方省份检测阳性率高于北方省份，部分阳性率上升较早的省份疫情增幅趋缓。病毒学专家常荣山建议，在人群聚集的地方多次感染过新冠的人、以往感染时症状较重的人以及免疫力低下的慢性病患者建议戴口罩、勤洗手。敏感人群如果再次感染，建议48小时内口服抗新冠药。新冠病毒杀疯了，4月份的第1名无疑要给到新冠病毒。和鼻病毒、副流感病毒成为4月份呼吸道感染的前3甲。新冠病毒在门急诊和住院病例当中的阳性率都是一个上升趋势，阳性率从今年14周的 7.5% 一路飙升到18周的 16.2%， 基本上翻倍还高高的。住院严重急性呼吸道感染病例中，阳性率也从14周的 3.3% 直接飙升到18周的 6.3%， 真的是不容小视。徐医生周围好多医生也开始阳了。新冠主要是通过呼吸道飞沫传播、密切接触传播、气溶胶传播，接触被污染的物品也会让人中招的。人群当中的普遍易感，尤其要提醒的、再三提醒的，老年人和有严重基础疾病的人，感染之后更容易变成重症。感染之后主要症状呢，就是咽干、咽痛、咳嗽、发热，部分人还会出现肌肉酸痛、嗅觉味觉的减退甚至丧失，还有鼻塞流涕、腹泻、结膜炎等等等等。少数患者会发展成为肺炎。那么重症和危重症患者呢，可能会出现多器官功能衰竭或者损害。预防新冠最重要的接种疫苗很关键。当然了，关注许医生的粉丝老师大家都知道，把口罩焊死在脸上这句话的含金量还在上升。保持良好的个人卫生，勤洗手、勤通风。尤其要注意许医生最近门诊发现很多患者和陪护人员都不戴口罩，这样子很容易造成交叉感染。
第2名的鼻病毒阳性率整体处于一个平台期的状态，主要影响的呢是14岁和以下的儿童，它也是通过飞沫和接触传播。鼻病毒就是普通感冒的元凶，症状呢不多说了，咱们都知道。主要呢还是要按照上呼吸道感染来做好预防，真的中招也没有什么好办法，主要还是对症治疗，多休息，多喝热水。第3名是副流感病毒，阳性率呢呈现一个下降趋势，但是呢它在0到3岁的病例组还是比较高的，它也是飞沫传播，婴幼儿、儿童和免疫力低下的人群感染风险比较高。再次提醒，副流感病毒是引起儿童急性喉炎的最重要的元凶，部分患儿会出现声音嘶哑、犬吠样咳嗽等急性喉炎表现，严重的还是会发展为肺炎，出现呼吸困难等症状。要注意，它也没有特效药，治疗上还是对症治疗为主，尤其是急性喉炎的患儿，可以用雾化吸入糖皮质激素缓解喉部水肿。总的来说，这3种病毒在最近的呼吸道感染当中都比较突出，而且呢，新冠病毒虽然增速放缓，但是明显呢还是有继续增长的趋势。大家日常都要注意保持良好的卫生习惯，增强免疫力。在人群密集的场所，比如说乘坐公共交通工具，还有去医院等等，都要戴好口罩。如果出现相关症状，要及时就诊，按照医嘱进行治疗。还是那句话，徐医生说的，把口罩焊死在脸上这句话的含金量还在上升。你又阳了吗？现在说这话可不是咒人的话，因为新冠又来了。据多家媒体报道，近日全国多地出现了新冠流行趋势，感染人数明显上升，连续3周居门诊流感样病例就诊首位。歌手陈奕迅也不幸感染了这波新冠，所有演出活动被迫停止。数据显示，此番新冠来袭，南方省份检测阳性率高于北方省份。看到这些消息，心里发慌吗？如果发慌，那就赶紧听听专家们怎么说的吧。专家说，一切在可控范围内，这回您就放心了吧。新冠来了，注意防护。往小里说，这可是为了你自己好。出现发热、咽痛、咳嗽，及时就医，但也不必太过担心和焦虑，因为你就是担心和焦虑也没有用。另外，我觉得还有一个老生常谈的话题，那就是不要太轻视了新冠。从过去太重视到现在太轻视，我们似乎从一个极端走到了另一个极端。这种思想关键它不是光害己，还会害人的。别掉以轻心，总不是坏事。毕竟生命只有一次，咱不能拿来做任何一次实验。病毒面前，让我们加油吧！让我们放起双桨，手传而推开波浪，海面都映着美丽的白塔，四周环绕着绿树红墙，让我们荡起双桨，荡起双桨。